妈妈的空冰箱。阿凯上大学后第一次离家住宿，每个月月底生活费总是不够用。有一次打电话回家，随口说了一句最近伙食有点差，没想到隔2天妈妈就寄来一大箱食物，泡面、饼钱、水果、罐头，塞得满满的。阿凯开心地吃了好几个星期，直到放假回家，打开家里冰箱时却愣住了。冰箱里只剩下几样简单的青菜和豆腐。他忍不住问：妈，你怎么吃得这么简单？妈妈笑着说：最近胃口比较小。后来阿凯才从爸爸口中知道，那阵子妈妈把家里准备买菜的钱省下来寄给了他。那一刻，阿凯的眼眶红了。原来自己收到的那一箱食物不是零食，而是一位母亲的牵挂。父母总怕孩子吃不饱，却常常忘了自己有没有吃好。这份爱没有豪言壮语，却温暖了孩子的一生。